哎，等一下，我给你洗个澡。说啥呢？走一边去。泪花粉声如洗，剩下幻灭的身影。原来真正的凋零是安静。天空缓慢的浮云，飘散寂寞的眼底。没有比最初最难以忘记。终于下雨了，让我的花花们淋点雨，透透气。你昨天买的这个咋这么酸呢？酸吗？我觉得挺好吃的呀。你不是喜欢吃酸的吗？太酸了，但是正好把我的病给我治了。我跟你说，你真幸运，今天能见到活的我。这话啥意思呀？你咋了？你昨天晚上不是没有回来吗？我昨天顶着40度的大太阳出去那个工作去了，外出工作。我打了3倍的帽子根本就不管用，回来之后我感觉中暑了。然后昨天晚上也很热，回来之后我就睡着了，开了1夜空调。早上起来我感觉我不行了，热了一下，凉了一下，就是各种不舒服，你知道不？空调不能那么开啊，开一整夜。我睡着了，我忘记关了。哎呀，要不行咱俩打个帐篷，在外面睡去吧。房子太热了，我也没办法，不开空调热，开空调头受不了。肚子越来越大，不方便睡帐篷。今年夏天好像是这几年来最热的一年，正好赶上我怀孕，我感觉我一下都受不了了，每天晚上得洗2次澡，身上还是黏糊糊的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给你洗个澡。说啥呢？走一边去。哎，媳妇儿，要不行我把你送回老家避避暑吧，老家最起码没有这么热，还有早晚的。不行，我不想请假，请假1天的话得扣300多块钱，全勤200就没了。我现在想要和你一起还债，我不想请假，1天都不想请。债务的问题你不用担心，我自己想办法啊。我不想让你压力那么大，你知道不？没事。哎，我现在干个啥2分钟就不行了，就感觉有气无力，气虚。你看你这被子，这啥嘛？你每天早上起来把这叠一叠嘛，收拾一下。晚上要开空调，我不开空调那热的。我现在实在没有精力去帮你弄这些，也没有力气。哎呀，这些事情你就不用担心了，我现在想通了。现在最主要的是要照顾好你，迎接宝宝的出生。我想你不要想这么多，也不要去承担这么大压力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把我的事情处理好，好吗？我知道，但是我们是一家人呀，对不对？我就想尽快把这个事情处理完，咱俩日子会越来越好的。抱一个。黏死了，你都臭了。妈呀，你看你头上的汗，赶紧去洗澡去，这会热的不行了。我想剪个短头发。哎呀，别剪，就这个样子，去赶紧洗澡去，热死了。太热了。